冰崩。大家好，我是老爹，我是小猪，欢迎收看尿布台，值得买吗？OK， 那又到了我们这个小猪频道的值得买吗的时间了，没错哈。那今天呢，这一台尿布台啊，我们台美工商哦，通常我们这个值得买吗系列是不工商的，但是只是买来好玩，然后试用看看的哈。那这一台尿布台其实是小猪的朋友送给他的，没错，就是要当作给他一个就是生宝宝的一个礼物啦，跟宝宝的一个见面礼啦，对啊，一个礼物啦哈。因为像 IKEA 他们那一种是木头。然后它其实1500左右就买得到那一种比较简单的，简陋的尿布台。因为尿布台主要价值性在哪里？就是你换尿布的时候不用弯腰，所以你只要有一个垫高的一个平台，其实尿布台就可以展现出它的功用。那我们这个尿布台算是多功能的尿布台，没错，它结合了换尿布以外，它还有帮忙洗澡的功能，然后还有柜子，对，你下面呢会变成一个多层柜，收纳柜，你可以放宝宝的衣服或是尿布等等之类的东西都可以收藏在里面哈。好，那这东西到底好不好用呢？我们已经用完了，已经用完了，那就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使用帮宝宝换衣服跟换尿布的画面，好不好？这高度还蛮刚好的，其实。这高度怎么样？很刚好完全不用弯腰。你看我的身体是直的，很轻松。小朋友满意吗？你一直在对镜头抛媚眼。爸爸去哪？住了 ，OK， 防水的，住两步，住了三次。你刚洗完澡呢，又吐了。你刚洗完澡哎，有差吗？对不对？跟我妈妈说，有差吗？媲美光头转场。OK。讲话哦，还是在打嗝？在打嗝。你觉得呢？整体来说，因为高度很 OK， 所以其实觉得还不错。好，那我们这边呢，就来问一下小猪，为什么当初是选择这个多功能的尿布台，好不好？因为当初我其实真的有想过要买那个1500的那一种。那它1500的是没有抽屉的，它就是可能有分层，可是它并不会让它防尘，所以它是露在外面的。但它的优点，同时也是它轻便，或者是你不要用的时候呢，要转送或者什么的都比较简单轻松。对，那我当初朋友在问我的时候，我会选择想要有柜子的，是因为我们家当初搬进来的时候都有设定那个系统家具嘛，收纳柜。可是唯独就是可能宝宝以后要睡的那一间，我们没有弄收纳柜。对，那一间是整间是空的，没零装潢。然后我想说，我的衣服其实不算少。那爸爸他，除了本身这几套衣服之外，他很多宝可梦那种小披风的收藏。所以其实柜子我们都放得很满，其实目前没有太多的位置放宝宝的东西。那新生的东西或者是他慢慢成长之后东西都很多，如果有这种收纳柜啊，他可以去放可能目前要用的尿布或者是一些补充的东西，消耗品补充的东西都可以做一个收纳。那他的衣服啊，里面他这个有4层，那里面也可以放衣服，这是我当初想要买柜子型的首要考虑。而且他旁边还有这个我觉得还不错，是因为这里呢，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所以其实可以放酒精干嘛的。要换尿布的时候，你可以先按一下酒精，或者按一下消毒液。对，按一下消毒液，然后消毒一下手，再去碰宝宝、这是一个蛮优良的一个考量啦。对。好了，那我们呢，今天当然是也有帮宝宝洗澡啦。那洗澡呢，我们当然也是有试用这个尿布台的洗澡。它这个尿布台要怎么换成洗澡型呢？其实很简单，只需要把这个打开，
它这有个防呆设计，只要卡进去这样就好了。那里面呢就是一个房门。哦，这边呢给大家看一下我在帮他洗澡的一个画面好了。哦，超重。哦，小心不要夹到手。大家可以发现到这个浴盆刚泡下来的时候就发现到一个非常问大的问题，就是它太浅了。嗯，而且它下面这边中间是凸一块的。是啊。对，所以说宝宝会这样子被挺起来，那宝宝就没办法整个身体都泡到水，可能会比较不舒服。可能是因为方便爸爸妈妈帮宝宝洗澡吧，我怕宝宝会冷到。嗯，因为没办法全部的身体泡在水里面。会不会是他这个比较方便新生儿做，因为可能新生儿比较小，所以水不射那么多，然后爸爸妈妈可能紧张怕他沉下去之类的。哦，也是有可能的。对啊。 OK， 那我们看完洗澡的画面了，到底这台尿布台好不好洗澡呢？因为平常帮 Kimi 洗澡的基本上都是老爹搬水扛水或是抱小孩进去水里，通常都是我啦。那以我来讲，今天换了这个尿布台好不好洗呢？我个人认为只有四个字可以跟大家形容，这个尿布台加了这个洗澡只有四个字可以形容，多此一举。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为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尿布台的定义好了。你这个尿布台你是想要换尿布轻巧吗？所以我们通常就是会放在宝宝需要大量使用尿布的地方，例如我们家客厅睡觉的地方，像这样睡觉的地方。好，那再来，你平常帮宝宝洗澡的地方是哪里？浴室嘛，对不对？或是厕所外面嘛，有洗手台的地方嘛，对不对？你难道说你要为了洗澡把这个台东西移过去浴室或是移过去厕所吗？嗯，当然不对啊，因为我们平常就不是在那里换尿布啊。如果今天宝宝拉一坨屎很急的话，你要把它这样子抱去厕所或抱去浴室吗？这样子太浪费时间了嘛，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就要定义它，说这东西到底要放在哪里。如果你是放在为了洗澡放在浴室的话，你就失去了它可以换尿布的功能了。那你今天如果要换尿布的话，你就失去了它可以洗澡的功能了。那再来第二点，为什么我一直强调说你到底要把它定义在哪里，是因为它有一个设计，虽然看起来很贴心，但是其实你基本上你用到的几率很低啊，真的很低啊。它的贴心的设计是，你今天装水进去之后，你如果要把里面的洗澡水捞掉的话，它其实外面有一根管子，我已经拆掉了，因为它实在是不太好用了。它这里有一根管子，它可以从里面接出来，然后放到外面。捞水呢，就是把这一根管子放到洗手台或是放到浴缸什么的，就可以从这里把水捞掉了。这是它的一个设计啦。那我觉得这个设计非常尴尬的地方就是，你等于为了要捞水，例如说你今天在客厅换尿布，然后在客厅洗完澡，那你要捞水，你是不是就要把它移动到有洗手台的地方？那你这样子为了要洗澡，你每天都帮宝宝洗澡嘛，你就要移动来移动去的，这样就是非常非常浪费时间的一件事情。而且我们要怎么装水进去，这又是一个难题了。你要装水的话，你要方便装水的话，你就是等于要在浴室里面用莲蓬头把它水装进去嘛。再第二点就是你要扛水，用水桶扛水把水倒进去。那你经过这个样子的手段的话，你难免旁边的东西淋湿，旁边的东西是不是会淋湿？好，那再来你要帮宝宝换衣服，你要怎么办？你帮宝宝换衣服是不是要一个平台，或是要一个浴巾之类的放在旁边？你这样子洗完之后，你可以快速帮他换衣服嘛？没错。那我们如果要用这个帮他换衣服的话，我们是不是洗完澡，宝宝抱换，给你，赶快！你要民国几年才能帮宝宝换到衣服？所以我真的觉得说，这个洗澡功能是没有必要的。嗯。而且我一开始反而想说，好，我再给他一次机会，我换。改变想法，我把这个水管拆掉，直接把它里面这个封起来，然后变成这样子，我拿海水进去装水，装完之后拿出来放上去帮宝宝洗，这样子是比较方便的，而且也可以确实的用到它洗澡的功能。但是问题来了，你今天帮他洗完澡之后你要扛水，这其实是很重的。再来第二点，它这个里面很浅很浅，所以你要装的水是要有大量的，宝宝才可以泡得爽。你这样子很重，你要让它搬过来。再来还有一点是我今天一定要讲的，这是它这个尿布台最瑕疵的地方。它这里呢，虽然这个孔看起来是可以锁水的，但其实它不能完全锁住水，这是最尴尬的地方。来，各位看一下，它水会滴下去，滴下去之后它下沉柜会湿掉，不管你下沉柜放了什么东西都是会湿掉的，所以它这里没有一个隔层是它最尴尬的地方。它这里应该要有个隔层才对。然后呢，它这个柜子我们刚发现了，它这个是你看会破掉，它就碰到水是会破掉的。所以这个算是它设计上有点瑕疵，有点失误。我其实不管它这是什么材质啊，它可能是纸类的材质，我不管它是什么材质，但是
它这个就算是一个我觉得蛮大的瑕疵啦。但我觉得它可能会用这个材质当里面的话，可能是因为要减轻整体整座的重量。当然是啊，没错，减轻整座重量，但你至少要把它抵住嘛，你至少不要这样子打开，对不对？对啊，你打开就是你柜子的东西耶。那这样子，像我刚刚讲的，你倒水，或是哪天水管坏了还是怎样漏水，你下面东西基本上全湿。所以这是一个最尴尬的设计。我自己觉得啦，等你洗完啊，当初可能你料想洗完马上就给盖下来，在上面放东西，根本来不及。它的防呆设计，同时也是一个阻碍，根本来不及。因为它其实有一点重量，妈妈一个人操作是操作不来的，不可能，这一定要两个人。而且如果爸爸在外面工作的话，宝宝身体湿湿的，你不可能一手就这样把它弄下来。对，这是我觉得这个尿布台最大的缺点，跟它最可惜的地方。那它单单是一个尿布台的话，确实很方便，没错，你拿东西就拿。拿东西就拿嘛，换衣服就换嘛，你站着腰也不会酸，直接这样子换尿布是很方便的。OK 的，但是我觉得洗澡功能完全是多余的，它附加的功能不必要这样。对，洗澡功能完全多余的，而且好啊，如果你是要拿它来洗澡的话，你这可以洗到几岁？哦，它比较浅，比较小哦。对，它很浅哦，它是很浅的哦，所以我觉得洗澡功能是多余的，但它以尿布台来讲，跟收藏性质来讲，我给差不多90分啊，好不好？好啦，那总而言之呢，就是我们今天这个尿布台。值得买吗的影片啊，那就看各位爸爸妈妈觉得值不值得啦，好不好？其实我觉得还蛮意外的，因为你光看介绍的话，你会觉得说哇，尿布台还有附加功能，多功能，好厉害，这样是不是就不那么浪费钱了？在台湾啦，很多人都觉得说尿布台是不是一个值得买的东西？因为它可能宝宝大了就用不到了，对，那你要把它丢掉又是一件难事。可是我觉得它附加这个多功能可以收藏之后，就还蛮好的。我们等于说，就算宝宝大了，它也是个柜子，可以拿来放衣服什么的。对，就是有我还可以放个卡片之类的东西，可以有一个储藏空间呐。就算宝宝不喜欢这个东西，之后也还有一个储藏空间。我当初其实也是幻想说，哇，用这个来洗澡好像还不错哦，很理想。站着洗澡，其实站着洗澡确实是会省力蛮多的，但是你要考量的事情太多了，你要考量你。洗完之后，接着呢，你难道宝宝一直放在里面啊？不可能啊！你洗完就是要马上披上浴巾嘛，对不对？那我们下一步该怎么做？我们下一步淋啊，我们没办法做后续的动作啊。那再来，他洗澡那实在太浅了，所以我真的觉得这尿布台不适合用来洗澡。还是像月子中心那样一个水盆，旁边有一个超长的平台，那是最理想的。对对对对。但是一般人的家里是不会做到这种状况的。但是呢，尿布台。确实是可以当旁边那个平台啊，它不能当成那个水盆，但它可以当成旁边那个平台。好啦，那总而言之呢，我来跟大家稍微解说一下好了。尿布台呢，确实值得买，没错。但如果你没有需要储藏空间，就买一般 IKEA 那种便宜的就好了。对对对对，你只是想要帮他垫尿布，然后包完了小孩子大了不需要包尿布了就丢掉，或是送人，或是生第二胎再用，都是没有问题的。但如果今天你是要为了要洗澡，绝对不要买尿布台，没有用。我觉得应该说说不定是我们这一台的功能比较差啦，说不定其他厂牌的尿布台更厉害更强之类的，那大家就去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哪一排的尿布台是你用过可以换尿布加洗澡都非常厉害的，好不好？那我们也会，总而言之今天的呢，我们的结果，我们今天使用这个尿布台呢，换尿布一级棒，但是洗澡功能呢，我给它零的程度，零，因为我真的觉得不好用啦，我自己当爸爸，我真的觉得不好用。但撇除洗澡这部分，其他我都觉得还蛮完美的。都还蛮完美的，那就看各位爸爸有没有想要去做购买了，好不好？OK， 今天的影片差不多到这里了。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或到我的粉丝专案赞。总而言之呢，尿布台对你来讲是一个怎么样的东西呢？到底值不值得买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说。那么我们就下次见了，拜拜。